长安汽车大手笔，阿维塔科技入股华为车 BU， 持股比例达 10%。 大家好，欢迎来到顶条视频。近日，长安汽车旗下的阿维塔科技有限公司宣布了一项重大投资，以115亿元人民币的价格购买了华为持有的深圳隐望智能技术有限公司 10% 的股权。这一交易不仅标志着阿维塔与华为在智能汽车领域的深度合作进一步加深，更预示着双方在品牌、技术、能源及产业链等多方面的全面升级。长安汽车预告将与华为在品牌生态、云与 AI 技术、绿色能源等领域签署全面升级战略合作协议，这无疑为阿维塔科技注入了强劲的发展动力。此次合作不仅有助于阿维塔科技获得华为更多的技术支持和资源赋能，更是长安汽车品牌向上战略的重要一步，让人期待双方未来在智能汽车领域的辉煌成就。阿维塔与华为强强联手，智能汽车未来可期。